不在家。对啊，这个修摩托车这里的老板他经常不在。上次我摩托车那么冬天那么冷的，我推到这里来，他又没在，今天也没在。他是不是没开了？他是做佛系生意的。他这个技术修摩托车技术是还蛮好的。就是等着上门生意给他打电话。那不行，去十一条吧。对。看一下他有没有。这老板没在，他去县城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只能去上面镇上，去镇上修了。走吧。这两个大男孩好可怜啊，这么大的太阳。看一下呗。他是修钱交摩托的吗？你这个车是怎么弹上去的？我这四个人弹上去的。哦。哎，搞的，公里数，维修是吧？有好的年纪。大概要多少钱？你这是驾驶证。啊。什么驾驶证？有本事打字啊！有本事发现，有的是正能量。还有后面的这个刹车皮也要换掉，因为。刹车卡发的。没。你大概总共需要多少钱？你预估一下。刹车有了。啊。刹车我搞不定，百多块钱吧。百多块钱是吧？你把车能修好是吗？好，那就抬吧。来，老板，放下。这是几百？哦，几百块钱。这没这么多。老板，这个车如果卖的话，还能卖多少钱？卖那好点，几千块钱。大概能卖多少钱？不是还能骑吗？那300块钱，那买二手车嘞？二手车挺多，500块钱能卖到不？哇，我的本钱这么不值钱啊！路虎啊，这是我们家路虎哎。来，那个是宝马。老板在后面呢。本钱不值，本来值钱。他说那个，老婆说他说是到贵店买就不值钱了，要你。这个新车不下来，他这辆车买了多少钱？啊，你猜一下，你预估一下，全新的买的。先骑起来，把那大车放下。先把大车放下来。嗯，直接放大车。你三个能来得及吗？把大车放下。没有，你刚刚这个那个车，那是你把大车放了吧？不不不，你先把大车放下。女人，我是来干嘛的？一点忙都帮不上。把方向导到对了。小北，你别放了嘛，你推着这个车。不太推了。啊，你俩嘞，我在想这个车上去的时候肯定很吃力的。刚才我勇哥问了一下老板，这一辆新的要5000多。那是豪爵好一点还是钱江好一点？差不多，都是大品牌。就跟那个奔驰跟宝马一样，不相上下。看它的基础是多大。我当时骑那辆宝马，我想买黑色的。但是它没有黑色，只有红色，我就买了红色。不过这辆其实没有你那么粗，骑上就走，因为它这个摩托车整体来说手感没那么好。你那辆车我最快能飙到75码。我骑上就没超70，没有超过40码。这个拉杆完全断了吧，先锈了。断了，刚才老板说火关载了一个多胖的妹子啊，把拉杆都给撑断了。你说他口味是有多重啊？你说你载了一个多胖的妹子啊，把刹车拉杆都给拉断了。你说你带了两个。哎，我这摩托车可怜。那个师傅他拆到一半了，到装的时候了才告诉我们说没有新的配件，有旧的。他拆那个旧的，他价格又不想少。对，他说我勇哥说那就装那个旧的，但是他价格又不少，
现在没办法拆，都拆了又推不走了，只能放在他这里，他说等新的到了他就装好。拆的时候也不说说没有配件，他拆完了零件放了一地说没有配件，然后有旧的装旧的也不少价钱，所以我们现在只能回去了。他老远的，你走吧。